大家准备一下啊，第五课啊的这一个练习，还有你的课本也是可以拿出来。我 admit 完大家进来先啊，准备一下你的课本，还有第五课。OK，好了，来，大家我们上课了哈，大家开 video 啊，OK，我看一下有谁在啊，李文、卡伊、启荣、思婷、伊尚啊，郑博，郑博有点太黑了，方颖好，上官秋月、以轩来的是啊，依晨、明佑、启荣、启荣、依轩怡。轩尼嗨，大家在那个 chat 那边打一个招呼啊，开 video，然后在那个 reaction 那边写一下东西啊，嗯，也轩尼每次都有反应的 ，OK，我知道你有在啊，这样的话哈，法师白夜是谁呀、啊？嗨，明佑，法师白夜你是谁呀、啊？跟上官秋月哪一个才是以轩来的？明恒，明恒，video 看一下啊，OK，来，everybody，video，video，啊，启荣，启荣在吗？哦，OK，实体好，开一，开一，video 在吗？video，好，OK，我看到已选了，这样的话，好，还有谁？还有谁？启荣在吗？启荣，OK，好，我看到曾博，OK。明恒开啊，好，大家看一下这个第五课啊，OK，我们终于啊摆脱那个第四课了，呵呵，看一下这个第五课啊，大家，Matter GV 嘛，你老师上到了吗？还是他过了很久啊？这一课呢，他的那一个重点就是啊，GV Matter 是不是？哦，我给到大家这个是吗？方食物名字就是我哦，OK，OK，okay, 你看啊，然后呢，他有讲到哎，Guess。Cha cha e bubble jar，哇，他用一杯咖啡来给我们看三个东西，哦，gas 气体，liquid 是液体，还有这个 solid 固体，哦，气体、固体、液体，所以这一课啊，我们在学气体呀、啊、固体呀、啊、液体那些啊，我们来看一下，这样什么是 matter，什么是 gym 啊？OK，啊，gym 呢有两个重点啊，基本上在这里呢有，就是那两组黑色的字就是啊，OK。So matter, gym，我们叫它物质，你记得吗？哈，有学过吗？物质，想写东西呀，啊，没有写东西很闷啊，你知道吗？要写东西啊。So gym 嘛，这一个东西叫 matter，OK，matter、okay? matter 就是物质。这个我 type 一下，这一个啊。所以物质哦，看下你记得没有？有没有听过这个东西啊？它有两个重点啊，物质会占据空间，还有质量。有听过吗？有两个重点的物质，有质量，还有会占据空间，是不是这样讲的哈？我有讲错吗？小学是不是有学过？物质能够占据空间，有质量。我等下我把这个华语字放大一点先啊。哎呀哎呀，东西多它就会比较卡。有吗？有听过吗？占据空间和有质量，两个重点罢了。
没有哈、啊。哎，回答我一下大家。来来来，OK，有吗？没有听过哈、啊，没有听过、啊，没有这样的东西啊。有啦，小学一定有的这个。OK，所以呢，重点在这边。如果啊，那个笔记啊，没有的人啊，你就画在课本。OK，有笔记的全部在笔记重画，知道吗？你要课本改天要还书的嘞，还了书怎么办？啊，这两个，一个是有质量，一个是占据空间。OK，写一下啊，你有事你写了哦，不要容易看的。有质量，你也知道质量哦，质量跟重量的差别啊。OK。还有后面那一个是占据空间，哎，占据空间，物质就是有质量的东西，会占据空间的东西。OK，哎，大家在那个 chat box 上边给我多一点回答啊，知道没有啊？啊，我讲了啊，补习不是学校上课啊。OK，我们是来真的一起学东西、讨论东西的啊。OK，啊，我有错，跟我讲我错了。我们在讨论东西，对不对？你有你的想法，你看过的一些东西，可能我没有看过的嘞。因为现在不像以前了，以前老师懂很多东西，现在你懂的可能更多，因为你们都在看手机啊、video 啊，可能你真的看过我没有看过的东西啊，啊，跟我们分享一下。OK。所以所有的物质哈，所有其实啊，生物啊、非生物啊，很多东西都是物质来的嘞，对吗？所以物质有包括生物，也有包括非生物。OK，现在我看回笔记一下啊，你也可以看你的笔记啊。OK，啊，所有的生物一定是负物质了的，所有的生物啊，我们讲动物啊、植物啊，一定是物质了，但是非生物就未必啊。啊，有一些非生物不是物质啊。OK。比如，我们来看一下先，说生物包括动物啊、植物啊、人类啊，哈，非生物，泥土啊、水啊、空气啊，哎，这些都是物质啊。什么不是物质在这边？因为物质很容易写的，可是什么是不干几率？有时候还叫我们给例子啊，你不会啊，看这边来来来，画星星啦。OK，在你的这个笔记尽情的画，画越多越容易看，越容易记得，知道吗？可以哦。啊，志婷，子晨，OK 哦，子晨，画这个在你的纸啊，不是我的纸啊，画一下。这个是非物质，非物质是什么呢？你可以写关于能量的东西。哎，写错了，能量，能量，比如说光线，哦，电流、声音都是能量来的，你看到吗？这些就不是物质咯，哦。啊，没有重量啊，对不对？你看光线有重量吗？没有啊。电能有重量吗？没有啊。声音有重量吗？也是没有啊。所以这些就不是物质了啦。OK，哎，明白吗？啊，看一下他的课本还有写么？哇，这边还给我们很多东西哦，物质、非物质。我看一下啊，还有什么啊？还有给我们什么不是物质的吗？没有哦。OK，好，接着我们再看。啊，activity berkaitan dengan activity related to 那个 mass 啊，OK，关于它的这个 matter 啦，OK，不要紧，这个没有东西。关于它的这一个活动啊，我们有两个活动可以做的，OK，一个代表其中一个活动啊，代表它有质量。另一个活动，电磁波是什么啊？哦，电磁波，我不懂它华语，不过你讲的感觉上是 electromagnetic。哦，就是讲哦，electromagnetic 是啊，其实电磁啊，电跟磁力啊是息息相关的啊。OK，我们可以用磁铁啊的磁场产生电流的嘞啊。很多时候其实我们就是在做这件事情哦，发电厂啊，其实他们也是有用到这个原理。所以其实电流跟那个跟什么啊，那个磁场啊，电流也有它的磁场，对不对啊？跟那个什么磁铁的磁场啊，它都是息息相关的，它们可以互相影响的，这样咯，所以就会有这一个电磁波这一个概念咯，这一个原理哦，这样咯，嗯，OK，所以我们看到的，我们平时用的就是电咯，但是它跟磁力也是有关系啊，用电也可以产生出磁力的。OK，不过呢，这些都是能量，也就是说啊，它是非物质啊。OK，
OK， 现在呢有两个实验或者是两个活动啦哈，它可以来，它可以用来解释那个物质的。一个就是物质会占据空间，对吗？还有一个就是物质质量，哈。所以啊，你看啊，这一个，如果你拿一个杯子啊，你这样倒转回来压在水啦，哎，它会自己浮上来是不是？好，就直接压下去的话啦，哈。啊，因为里面有空气，然后空气占据了那空间，水进不去哦。水进不去代表这个空气呢，它在里面的空气啊占据空间哦。有时候问你这个实验解释什么？解释这空气占据了空间哦，所以水进不去。另外一个啊，两个balloon，一个你擦破它啊，它要先粘胶纸啦，要不然的话你一擦它就爆炸了，对不对？可是你要粘胶纸先嘛，是不是纸层对吗？OK， 然后给它慢慢漏风，你看到哎，那个越来越往下跌，那个满满的它会往下跌，代表它比较重哎，就是讲哦，空气有重量的嘞。其实不过我们叫它质量啊 ，OK， 所以空气有质量，这个实验代表它有质量啊，知道吗？就是这样罢了 ，OK， 我们理解罢了。等下要写的东西过后我们再看 ，OK 啊，在练习的时候我们再看 ，OK， physical properties of matter. Okay. Physical properties. 啊，我们看一下。它有什么特征 ？Okay. 我看一下啊。所以这些 matter 啊 ，jury 嘛 ，Okay. 它能够用五官呢、确定的，或者是可以测量，用仪器来测量也可以的。Okay. 然后每一种物质呢，都是由不一样的东西产生的。Okay 啊，的东西组合成的。OK 啊，还有什么东西物质啊？比如说 OK， 它们的特征啊，比如说糖啊，糖可以溶解在水，能不能溶解是一种特征。OK， 这里我跳过先啦。OK 啊，那个锅啊是用导电体做的，比如说金属就是导电体咯，也是一种物质咯。OK 啊，不一样的液体呢，它们的沸点不一样 ，boiling point 啊，大概 delay 是沸点啊，所以这些也是它们的特征啊。啊，每一种东西都有它们的沸点，大家的沸点都不一样。好像水的沸点就是100度，对不对？啊，有一些液体的沸点不一样的哦，70多度的也有，100多度的也有啊，两三千度的也有。哦，它才会沸腾的，这样咯。OK，它的，我看了，这个你改一下了哈。Physical properties， 你接在后面它英文 of matter， 英文啊改一下啊，哈哈是谁呀、啊？怎么有哈哈要进来？有个叫哈哈的人，子晨你在吗？你家安静了，子晨，你有写东西吗？写在你的纸上啊，啊你 SK 的啊，啊有啊 OK。SK 的、啊、这个英文要改啊，子成在这边割掉这个。我要 physical properties of matter 这样，OK？马来文的对，没有错。OK 啊，接着啊，这个 chemical properties of matter 我要，OK？chemical properties of matter 啊，接一下这个英文改一下，它句子有点错。OK，Cf chemia，所以这个是它的化学的特征啊，改那些是它的表面的特征，这个是化学的特征，就是它们会产生什么反应啦。OK，啊，这个也是过后我们会再看到啊，这里你可以写 dina ba la sa 反应，会产生反应，会爆炸哦，会导致着火还是怎样 reaction 反应，会变颜色啊。会变热或者是变冷，这些都是化学反应来的。OK，所、so, 以比如说啊，什么是化学反应啊？生锈了，苯二氮生锈，你可以写一下一些字，rusting 啊，生锈，看到吗？英文叫 rusting 啊，生锈。生锈是因为有水有空气，对吗？才会生锈啊。然后或者是呢，iodine solution 它变颜色。OK，它本来黄色变成蓝色啊，这个我们过后会再看到了哈。这些是化学反应。OK，挑选啊。OK，我要讲个重点啊，density，哥顿巴旦，这个也是我们学过了是吗？大家这个华语叫什么？你可以给我吗？
还是你记得关于这一个什么啊？写下在 chat box 给我一下，谁记得的哈？什么是哥顿巴旦的 density 是什么来的啊？哥顿巴旦 density 是什么啊？给我一下华语啊！给我喊的华语一下。来来来，什么是哥顿巴旦啊 ？density， 对对，很好。还有吗？还能记得是什么吗 ？OK， 你也可以这样啊，准备一个啊电话还是什么东西啊啊，你的什么电脑词典准备在身边啊？忘记了你就直接查，很快的哦。老师问你哦，然后你不是很记得你可以立刻查嘛哦。啊，如果有啦，如果有这样的，你用电脑也是可以啦，其实是不是啊？这个慢慢的哦，你越来越熟悉怎样上网查资料啊，也是好的。其实 ，OK， so density 啊，哥顿巴旦，我们叫它密度。注意啊，在密度的那一刻，我也是有给的。他会问了，什么是密度？你要写这一句下去，就这一句哦。他问你啊，他叫我们 give the definition of density，OK？、Okay?berikan definisi ketumpatan 或者是啊 apa itu ketumpatan 比如说 what is density 写这一句 jisim per unit isi padu suatu bahan mass per unit volume of a substance OK 就是呢它一个部分它有多重它的质量有多少啊不是重量所以质量有多少那个叫密度 OK 写这一句下去啊 OK 它的这一句的意思是这样 jisim 在上面 jisim 哦和 unit isi padu 在下面，就是 jisim 除 isi padu 的意思。这一句讲的哦，是这一个数学的英文来的、啊、mass per unit volume 代表 mass 在上面 ，volume 在下面。嗯，就是这样，就是 mass 除 volume 的意思了。OK， 有点丑这个。这一句的意思啊，是在讲着这个 ，OK？ 好，接着啊，说、so, 你记得哈、哦，那些没有那么密的东西，它会 fold 啊。如果你忘记了，这个是一个小复习啊。Less dense 的话，它会 fold 叫的啊 ，bone float，OK？、Okay? 比较密的叫 lebih dumba 的东西啊 ，denser 的 substance 它会沉 tenggelam sink，OK？、Okay?不会的写啊，这一个东西叫浮起来，这个是沉啊啊，密度低浮，密度高沉，密度低，密度高子成写啊，子成，密度低浮，密度高沉 ，OK。所以好像油会浮在水面上哦，因为油比起水啊，油比较密度低，油是 less dense 的啊。Because oil is less dense than water， 明啊 ，kurang tumpat daripada air 啊，比起水更加的没有那么密度比较低，这样 OK。所以其中一个它的特征，我们要读到密度，密度已经会了的啦。OK， 这一个字啊，这个是熔点跟沸点啊，所有东西有他们自己的熔点跟沸点，对吗？哦，熔点。融化的融也是融化的融哈，这个不是这个好像这个，哎好像是刚才那个酱哦 ，OK， 还有沸点啊，大家可以写一下 ，OK， melting point， boiling point， OK， 熔点，沸点 ，OK， 你看啊，所以熔点呢是。啊，固体变液体的时候的温度，对吗？沸点是液体变气体的时候的温度啊。所以我们平时所知道的零度跟一百度其实是水的。你看酒精 alcohol、哦、它的熔点啊是 -117， 好、哦，就讲它很它，你要把酒精啊，你要把一个纯的酒精放进冰橱啊，给它变冰啊，不太可能啊，在我们家的冰箱，因为我们家冰箱没有这样冷啊。有没有想过有些东西放进啊冰格不会变冰的 OK 但我们家没有纯酒精啊，纯酒精应该是不太买得到，最接近纯酒精呢就是你现在家里的那个消毒液、哦、因为消毒液70%是不是，其他、啊、就算是喝的酒都没有这样纯的、啊、其实啊
OK， 所以纯酒精它的熔点是减117度、哦啊、OK， 就是讲它要很难才变冰，或者是 它很快它就融化了这样。 OK， 沸点啊，可是它沸点78度，所以酒精比较容易蒸发，对不对、哦啊、你看啊，你碰在手上哦，一下子就蒸发掉了、啊、酒精。 OK， 如果是拿来煮滚它更快蒸发，到78度它就已经蒸发了，所以这个你理解、哦、啊啊、其实我们家 OK， 你知道大家你知道什么是 chlorine 吗？ chlorine 我写英文的给你听吧，这个叫氯气啊，好像是氯气啊，听过吗？ chlorine OK， 有 YouTube 就来用 YouTube， 因为我们会学到很多的元素，改天我慢慢的要再给你看 OK。 chlorine 这个有吗？我们在游泳池，游泳池的那个味道啊，很久没有去游泳池了，是不是？大家在游泳池的那个味道就是 chlorine 来的啊？基本上那个味道是哪来做么啊？这么游泳池有那个味道，他放那个粉哪来做么？太给我啊，大家太给我啊！为什么游泳池要放 chlorine 呢？那个东西叫 chlorine。Why? What is chlorine? 也给我。Chlorine is a highly corrosive and dangerous chemical. That being said, it has a number of uses. It's used to treat pool and spa water, sanitize drinking water, as well as being used in the production of many products such as paper products, plastics, dyes, textiles, medicines, antiseptics, insecticides, solvents, and paints. It can be dangerous, but it has many useful applications.Our focus today will be how chlorine is used in pool and spa care. We'll look at what chlorine actually does when it's in the pool water, how effective it is, and why it's currently the number one sanitizer used in pools. So what does it do? We're generally used to our water being clean, and for the most part it is.But when water stays stagnant for too long or the temperature gets too high, bacteria can grow. Water is an ideal location for many types of bacteria. Chlorine's primary purpose in pool water is to sanitize and kill harmful bacteria and pathogens, such as the bacteria that causes staph infection, as well as help maintain a balanced and clear pool. Pool water, if not Okay.OK 啊，其实他已经讲了一些重点了，不要紧。其实我想要看他的，立刻给我们看了有没有，不要紧。OK， 所以哈、哦、，chlorine 啊，在游泳池我们用的那个拿来做什么啊 ？Type 给我了，喂，来来来 ，everybody， 不要睡觉啊，现在没有上课啊，学校是不是？来来来，我们轻松点。来，明佑，那个 chlorine 在游泳池来做么的？啊，一双，有游泳吗？有谁没有游泳过的吗？应该不太可能吧。有吗？游泳的时候哦，嘉伟哦，不是有个味道，是不是在游泳池啊？明恒，来做么的嘞？怡轩，啊，让水干净，对，哦，他怎样让水干净？所以他们放那个 chlorine 下去啊，怎样啊？消毒，对。所以其实 chlorine 啊 ，OK， 他在游泳池，我们嗅到那个很臭的味道啊，你用起来不是有那味道，对不对？就是它放在水那边消毒，因为也会有人小便啊、哦、会有人就是身体比较肮脏啊，还没有冲，其实比较卫生来讲，我们应该要冲了水才下去的，是不是？哦，我都他讲，有人讲，老师我都忘记游泳池什么味道了，很可怜哦。我们已经很久没有游泳，我也是差不多要忘记了哦，有两年了咯，差不多是咯。哎呦好可怜啊我们，对啦，不过你知道有一个味道是不是？OK， 啊，所以啊，或正确比较卫生来讲啊，我们应该要就是冲了凉啊才下泳池的，就是在旁边那个水啊冲水先这样啦哦，因为不然的话我们很肮脏嘛啊，或是黑黑啊还是怎样哦哦，其实 chlorine 它甚至还可以漂白的，你知道吗 ？OK， 你看啊，还有 chlorine 有个用途就是啊，我们家里的自来水啊啊也是有 chlorine 的嘞。OK， 我们会讲哎，那个自来水有 chlorine 的不可以喝的，其实确实是对的 ，chlorine 不可以喝多。可是我们家里那个自来水 chlorine 很少罢了的，其实、哦、因为政府要消毒嘛 ，OK， 不可能他拿我们的当地水啊
全部拿去煮整个湖哦，拿去煮煮煮了才派去你家，也不可能嘛，是不是要怎样哦？这样多是不是？所以他就放 chlorine 哦一点 ，OK。然后呢，这个 chlorine 啊，平时我们喝，如果你直接打开水喉喝啊，可能会有点 high 啦。如果长期下来，平时如果我们只要煮过，已经没有 chlorine 了，因为 chlorine 的沸点也是70多度，就是讲啊，你煮到滚水滚的时候100度是不是？那个时候 chlorine 早就蒸发了咯，没有了。明白吗、哦、所以每个东西它的 boiling point、啊、不一样的 OK 所以家里的那个、chlorine、啊、那个水自来水的那一种、啊啊、它的那个沸点是不一样的 boiling point、哦、这个是 sorry 这个是怎么它写看一下、啊哦、OK, OK 我不懂这里它的这个是它的那个气体来的家里的那种啊它其实是 chlorine 产了一些化学的所以它的那一个 boiling point 也是大概在70多度左右啊它也是你煮到你煮滚了它就已经蒸发完了咯所以你煮滚的水就是没有毒了的知道吗 OK 啊 OK 接着啊我们再看啊这个东西写下啊 OK 纸层写啊这个叫它的融化度 OK 它能不能融化、啊、我的意思是说它不是熔点啊它是能不能融化啊？融化能力啦 ，OK。可玻璃和 ability 就是能力，一个成分一个东西，它有没有能力溶解啊？融化在另外一个液体里面 ，OK。dissolve、啊、是融化，然后形成一个 solution larut OK。所以比如说呢，糖啊，我们叫它 bahan larut 那个东西啦 ，solute OK。放进水水是溶剂咯 Blarut solvent 啊 OK 它出来呢就是叫糖水咯大家来全部人注意这个改一下这个改成尖头全部人注意啊这个改成一个尖头啊 OK 可以啊改成一个尖头全部人注意啊这个改成一个尖头啊改成尖头糖加水等于糖水它的就是糖 有 融化的能力咯这样咯 OK 糖跟水啦改了吗这个尖头啊纸层有改了吗 OK 所以基本上呢啊 OK 有啊好我们看一下、啊、那个下面的那个 5.1 啊 Drawing error occurred所、so, 我们等下会学到固体、气体、液体这样。哎呀，怎么还没有掉？它跳掉的。哦，有 ，OK，OK。Okay. Okay, 等下，如果时间跳了，还没有啦，还有十分钟啊。OK， 大概是不是十点？十点的时候，它时间会跳吗？是不是 ？OK， 你我们十点十分回来。OK， 十点的时候它跳的时候，你去看一看这些例子，这些练习先啊，知道吗？啊 ，OK， 我继续选这一个。好接着啊我们看啊它的三种状况你写一写啊 OK 这个是固体等下你可以顺便记一下先回来我问你啊 OK 这是液体这是气体写一写啊等下我问你啊等下我叫你type出来啊全部人啊什么是固体什么是气体什么是液体 at least 你知道在哪里找啊我知道一下子叫你背有的人是没有办法的、哦、有的人已经会了呵呵不要紧很好 OK、啊、还不会的至少你要知道在哪里找听到吗全部人注意啊我们又要好像上次讲了啊我叫你 type 在 chat box 啊 OK 所以至少你要知道哪里是哪里啊打斜的是英文啊嘉伟 OK 吗嘉伟固体叫 bubble gel 液体叫 cha-cha 气体就是 gas 啊 OK 这个是他给的例子来的你不用写 OK 接着Okay, theory kinetic gym, the kinetic theory of matter, 这个是一个原理来的。Okay? 这个原理讲、哦、我们也是学过了的哈。所有的物质呢它们都有我看这一句啊、记起来。Okay? 这一句记起来啊它有提到这个的题目你写了这一句你至少都有一分了的。所有的物质呢都是由很小的粒子组成的然后它们一直都是在移动的它讲。Okay?就是这样罢了这个是这个原理所说的啦所有的物质都是粒子来的 OK 好、这个啊它怎样这个我不想
OK， 它怎样显示出啊？哎，它是有粒子的呢啊！所有的物质都是粒子来的。你看啊，你有没有试过、哦？你拿气球回来啦，从家里拿你从外面拿气球回家啦，哦，这个它讲从本努努本身，本身本身的 gas 装在里面。过后到实验结束的时候，哎，就是可能你过了一阵子啊，还是过了一天呐、啊，哈、哦，你外面拿回来的气球哎变小了，是不是？你有打开没？没有打开啊，是不是？可是它就是漏风了，对吗？对，它确实还是会漏风的。我画一下啊，大家看啊 ，OK？ 所以你看啊，所有东西都是由粒子组合成的，对吗？包括这个 balloon 哦，它也是这样的 balloon， 它的粒子啊也是这样，我们拉长它了。那个空气啊，它是这样的空气 ，OK？ 假设这个是里面啊 ，balloon 里面啊，这样空气会跑出去啊，对不对？还一点点一点点这样跑出去，一点点一点点这样跑出去啊，所以它就变小了咯，明白吗？所以 balloon 那个红色是 balloon 的粒子来的，那个蓝色是啊那个空气的粒子来的。假设啦，因为所有东西都有粒子，所以这个实验显示出，哎，他们确实是空气有粒子的，知道吗？啊，另外一个啊，这个helium 啊 ，hablo helium dujo magnet 啊 ，potassium seven magnet crystal， 它是一个紫色的东西来的啊 ，OK， 紫色的、啊，我们丢进水啊，它会溶解，对不对？你会看到，哇哦，整个水都变紫色了，好漂亮啊！因为哈、哦，它的粒子散播开来了，什么是溶解啊？就是这样咯，它散播开来了，知道吗？它变小小粒溶解了，哦，证明它是有小小的粒子的 ，OK， potassium magnet crystals， 我们看一下啊 ，potassium， 我给你看它很美的。Magnet in water， 看一下有吗？来，就这样。Ta-da! Advanced Genifique with microbiome science, skin recovers faster and looks visibly younger. 很短的这个，一下。这个材料我们改天会用很多，所以你也是要知道一下。你至少知道啊，姐姐讲的紫色的那个。Potassium seven magnet， 这个是水的，这个是水的。错、这个就是那一个成分了，哦，紫色的。还有另外一些名字啦 ，potassium ten magnet。是这个是这时候它太深了，颜色看不太清。然后你看到它溶解，所以其实为什么你会看到变紫色啊？整个水因为它的粒子变小小个小小个哦，散播开来了啊，在那个水里面啊，知道吗？就这样，是这样很漂亮的。其实没有什么意义的，是给你容易记吧。哦，还有哦，这个成分啊 ，OK， 啊，哎，我们有没有学过啊？拿来燃烧会产生出氧气的这个东西啊 ，OK， 啊，拿来燃烧啊，可以产生出氧气。OK， 改天我们会学到，你大概知道先。OK， 就是这样了。好，这个固体、气体、液体呢？它比较长一点点，我们等下回来要写的，所以哈、哦，现在啊，我先给你时间，你去看一看这些题目先啊，我们听一下先，将来哈，大家10:05回来 ，OK， 我先 refresh 那个 meeting room 啊，大家10:05见啊，全部人啊，注意啊，10:05见啊，做一下练习，站下上个厕所也好。